推荐这款必买的手套，是一款有爪子的手套。不管想种野菜、除杂草、施肥挖土还是松土，都能像野兽的爪子轻松挖。植物移栽，轻松挖土种植，赶快入手试试看吧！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在大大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。